20世纪初，美国的莱特兄弟为世界飞机发展史做出了重大的贡献。在1903年，制造出了第一架依靠自身动力进行载人飞行的飞机。到了今时今日，飞机日益成为现代文明中不可或缺的一种交通工具之一。出自百度百科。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飞机只是交通工具的一种，但它受到的关注度和出现在人们生活中的次数却远远高于其他工具。在小情侣和小清新的对话当中，我们经常可以听到：“哇，是飞机耶！哇，三轮车耶！”后来飞机一词还经常出现在长期足不出户的单身男性的生活里，比如打飞机。这并没有什么错，只希望大家在打飞机的时候可以温柔地看着自己的双手说一句：你这是在装逼，你知道吗？到了腾讯手里就变成了全民打飞机大战。哇天，这里是个多么丧尸的游戏。哦，是全民飞机大战。为什么没有全民火车大战？为什么没有全民自行车大战？这一切都是因为只有飞机它会飞飞飞飞飞。 I believe I can fly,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 其实很简单，因为乘坐飞机的费用最高，也正因为飞机的成本最高，所以它才可以飞。可以飞，你懂吗？世界上有一个叫西安的城市，它那里的公交车票就几百块钱一张，跟飞机一样对号入座式，以至于外地游客在上车以后就大声地质问乘务员：为什么我的 iPhone 明明有公交模式却不让开？为什么坐在我身边的永远是老大爷和熊孩子？我要炸了这架车！后来很多乘务员都被吓尿了，所以纷纷提出辞职。政府只好又发行了一种无人售票的公交车，以至于后面在全世界广泛地被使用。事后这名外地游客接受采访时表态：我当时只是开开玩笑而已，我根本没有 iPhone。同样的事情，花的钱多了就会出现奇怪的现象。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壮年男子一进客舱就会突然四肢无力，无法自行安放行李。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旅客一登机就变成脑残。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一上来就寒冷，频繁络绎不绝的要毛毯，要的时候要把毛毯叫成床单。给我来张床单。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上厕所不锁门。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落地站在机坪不走，说要等出租车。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鸡肉饭牛肉饭都不要，就要没有出现的鱼肉饭。可能是因为飞机飞在天上，所以上完厕所永远不冲，你在家也不冲也不冲也不冲。当交通工具从公交车地铁变成了飞机，所有的乘客仿佛都变成了求知好学又高人一等的生物。 What's that? Well, why do we have to turn off our electronic device? So you're saying that a $90 million aircraft can't ignore the signal from my $40 iPod shuffle? Could I hold this plane hostage with my 3DS? Some devices are more dangerous than others, but there isn't enough time to go through them one by one. I mean, how come the plane doesn't interfere with my phone? And why don't the other phones interfere with my phone? I just always leave my phone on and nothing happens. Yeah, airplanes are magic! Okay, no one knows why you have to turn off your phones, and you want to know why? Because no one knows how an airplane works! A couple of Dumbos down in Kitty Hawk took some sticks and some old pants and they glued them together and they fucking flew! And no one knows why. And you guys want to just dick around with that? I mean, who knows what could fuck this shit up, okay? So turn off your Twitter machine. 至于为什么飞机上明明不允许抽烟，却配有烟灰缸这件事情，你没有发现每盒烟上面都写着吸烟有害健康？这么奇怪的事情你还不是接受了？难道你看见过单反上面写着单反穷三代？难道你走进麦当劳，服务人员会跟你说吃了胖三圈哦？所以嘛，其实在早期的航班中是允许抽烟的，而且一个烟灰缸是一架飞机所必备的东西，只不过这十几年来人类对于禁烟有了新的认识，所以就不鼓励大家在飞机上抽烟了。万一有人偷偷抽也得有地方放烟头，不是？如果你实在忍不住抽，一定要抽，强行要抽，那我建议大家可以去微博上看看，那上面有非常多求抽的人，大家不用给我留面子，疯狂抽，死命抽，抽他牙的。话不说满，在飞机这个舞台上还真的有人喜欢抽人。就在3月初，在泰国飞往中国的一架航班上，就有两波中国游客在飞机上上演互抽。哎哎，干嘛？你在干嘛？都给拿吧，回去。哎呀，过来，你怎么了？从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女子是不满后座乘客的某些行为，直接冲出来对着右边的男士一顿嘴炮，高跟男被动无视。紧接着左边一貌似女子男朋友的长发男士冲了出来，脸上凶神恶煞，手上武器不断，嘴上粗口不停，然后被暴打了一轮。并且我发现左边长发男子在狂骂的时候，
右边这位高个男的妈妈就在身旁，不知此时此刻他老人家心情如何。我相信这样的事情每时每刻都在发生，但是如果舞台变成了飞机，仿佛性质就会变得不一样了。在此前也有中国留学生宝马车内被杀的关键字也被当成新闻标题，殊不知在洛杉矶一个二手宝马可能还赶不上现代女孩子的一个包呢。这种脸谱化与符号化的现象在中国日益流行，就是抓住了现在很多人喜欢凑热闹生怕被排除在公共话题之外的恐慌这个特点。几天之前马航 MH370 航班失去联络，瞬间引起无数关注，网络上假消息假图片疯传，机舱门、救生衣、关于恐怖袭击的言论也不胫而走，一时间人心惶惶，连再也不敢坐飞机的言论也冒了出来。我理解大家的心情，但飞机确实是现在交通工具中事故率最低的一种，只希望大家可以明辨是非，不要盲目谣传，不要太注重于形式的祈祷。如果飞机不会飞，那就让我们停一停歇。我是 YP， 这期视频呢可能跟之前的风格有点不一样，也是临时兴起做的，之前并没有打算要做这样一部视频，希望大家可以从中看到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时间不是很多，给大家展示一个小魔术，看这里有很多美味的食物，牛蹄筋。直接拿出来，不过包装有点像套套，没关系，确实不错。还有一件事情是让我非常愤怒也非常无语的，之前跟大家说过，只要大家去这家中樱桃零食店报 YP 的名字就可以优惠，可以占便宜。我自己去问过店家，如果我自己买东西的话可不可以有优惠，他们告诉我的答案是不行。好吧，就当是为了我，大家也可以去这家店铺看一下，报我的名字就可以占便宜了。占便宜的事情总不会有人不做吧。下个月1号还是有视频会跟大家见面的，大家不要错过哦，拜拜。